饮。下班喽，家里养了2年的老公鸡，今天咱做个大吉大利，看能不能吃带劲，不吗？结束，准备好吗？准备了，可带劲。就换一身白鸡让你给我甩了！你太调皮了，叔，这活了可紧张吧？别甩了！你这个体验小时候的甩泡了，是不是？这是俺家养了2年的旧叔，咋吃？是不是回来有你？中午叫花鸡，大吉大利！今天吃酒喽！酒已处理好，开始分割，开始腌制。去腥3件套，咖喱，八角麻酱，咖喱，结束了规矩，咖喱，倒入料酒，去腥 ，OK， 结束了秘制腌料，咖喱，味精提鲜，13鲜，咖喱，倒入生抽，倒不出来了蚝油，抓一点白糖提鲜，抓拌均匀，做个4盘，充分入味。开始爆酒，红肉 ，OK。哎呦，没有啊，带门不带门？走，做个4盘，抹光面，自然风干。下锅喽，盖盖喽，孩儿们749分钟，计时一到，出锅喽！哇，上菜喽！来喽，大吉大利！艰巨的任务交给我吧，Go， 高腿撒蛋吧！不用啊！对，饮。要考古了。哦，你快点吧。吃饭得有仪式感呢。哇！哎呦，对，紧张。你弄俺俩叔，人家说太慢了。哎呦！鸡翅带劲呐！来吧，龙哥，就这么辣椒。带劲不带劲？带劲！